15日，易安聪成员鹿晗发布短视频，正式宣布改回自己的真名林大乐，并再次感谢了鹿晗及其粉丝。随后，易安搜的其他几位成员王二博、张艺兴等也陆续改名。之前，易安搜组合曾因为综艺录制喜剧侵权模仿行为引起舆论争议。